有吗？没有。然后我找个不，大牛品完全没作用。系统紧张。对哦，完全没作用。这个好奇不过这样测起来方便。OK， 好，来我们看一下哈，来哦，这无凶路的哦。哦，我们先从这个哇哦，李亮亮，我请问你哦，你觉得为什么那个房子也可以飘这么高啊？因为它上面有窗户，它那边上面是平的，然后那边也有一个窗户。你说它的屋顶是平的，是不是？对。哦，所以风可以过去。它这边也有一个窗户。它的这里是平的，风可以这样过去。然后这边有一个窗户。有弟弟说还有窗户，所以可能风会穿过去，所以这里也有窗户喽。这里有窗户喽，然后风可以过去。对，就是下面那边旁边还。